和美分局嘉义所民警，伫真正着生命线转播自杀案件，顺走顺路得行的时阵，伫和美第一南古塔附近继续走找，顺利将一名男子为鬼门关进前救回来，送医了后已经无生命危险。你讲你拄仔食几粒安眠药？几落百粒？几落百粒无？啊，你配什么？你什么名？你什么名？啊你出？志强，帮我叫一部那个救护车到美寮公墓好不好？加面嘛袂使啊，嘛爱去病院吼，有医生看卖啊吼。我爱小胃啊。嘿，爱看卖，你唔好安尼，来看卖看啦，唔好啦，唔好跳海啦，唔好跳海啦，哈哈，请去。啊是安那要跳海？嗯，好啦。个个拢上班。嘿。啊，我忧郁症发作。哦。啊，你拢感觉咧假病。安尼哦。嘿。哦，拢甲你误会就对啊啦。啊，莫甲想遐济啦。对不，系啊，因为你若卖想遐济吼，咱家己心就袂遐尼啊，遐尼啊，迄个。啊，我今天早上又有去找工作。哦。对啊。不相信了。由生命线转播一一控，后尾家里所第一时间派出线上巡逻警网，伫后尾南古塔附近发现企图求生的男子，环境关心过程，知影男子因为甲厝内底的人有口角。吞了上百粒的安眠药了后，打电话给生命线，第一时间请求救护送医，将男子伫鬼门关头前救回来。诊所巡所谢志明哦，警员赵成顺，两位员警到那个接获通报哦，在美寮公墓那边有民众轻生，在美寮公墓里面呐、的前方的凉亭，发现一名男子哦，那行迹不稳，然后神情恍惚，旁边还遗留有十几个。那种药片盒，然后所以就马上上前去关心这样子。那一了解之下，民众竟然自称说他已经吃了两三百片的安眠药，而且还扬言说要在接下来要去海边哦跳海轻生这样子。那远景听到当下，马上就安抚他的情绪，并通知119救护人员到现场进行急救。那谢等两员吼，及时挽救一条生命。警方指出，生命可贵，环境救人只是尽本分，但嘛希望乡亲珍惜宝贵生命，有相关需要，会用求助相关专业机构，避免发生危险。新竹华新闻江代静何必采访报道。